你怎么不爬下呀？一直盯着我。他今天我今天吃饭的时候，他把我的手抓伤了，那个指甲爪子直接勾进我的肉里了。我明明已经剪了指甲了，给他剪了，我感觉那个勾进来比打那个狂犬疫苗还要痛，眼泪唰一下就下来了。干坏事了。然后我就把它关进笼子里了。我在床上躺了10几分钟，发现它自己把那个笼子给弄开了。孩子大了，管不住了。刚刚给他吃了个猫条，新到的猫条。他现在躺在我枕头上，什么意思呀？很久不来我枕头上，今天为了道歉就勉为其难躺我这儿是吧？怎么会有这么傲娇的小猫咪呢？我感觉我被小宝 PUA 了。抬起头来让姨姨们看看。只能远看不能近看，近看有点丑。我胡子潦潦草草的，揪你胡子。你别看他现在什么动作都没有，看他尾巴。